师尊虐你御敌有功，特派剑灵助你斩妖除魔。大英雄，我就是剑灵。天书记载，第一个穿过剑阵的勇士将是星耀传人。恭喜获得天书的认可，开启新技能。师尊在前面等你呢，听说他刚驯服一只战宠哦。小英雄，你将获得战宠的认可。星耀传人，我愿与你并肩作战。恭喜开启战宠功能，快带上战宠天之魔族吧。雪狐乃千秋王族，与星耀圣主一脉相承，幸被狼王困于此处，你可要小心啊。熟悉的星耀之地，天神相救之恩，雪狐日后报答。星耀圣主本是我青丘先祖，雪儿殿初公子获得星耀传承。赤炎兽和碧水兽曾是黑曜霸主和星耀圣主的座下，击败这些讨回弟子，就将他们赐予你。开始选坐骑让，坐骑可以直接换形，获得大量战力加成。深海红线近日屡犯苍竹海，东海定是起了骚扰。我先去调查一下。少侠身手了得，令人敬佩。雪狐说他在前方的金水楼等你，快去见见他吧。雪狐被魔族妖女暗算，现在生死不明，你要替他报仇啊。乃是龙族至宝，绝不是一般人能得到的。若要想弄明白这颗龙珠的来历，看来得去龙宫一趟了。感谢你们寻回龙珠，先将龙珠放回原位吧。祖龙预言，星耀传人将携带龙珠拯救海族。龙族内部暗流涌动，请英雄带上新技能追查到底。恭喜获得新技能。咦，这里怎么藏着暗卫？难道想对龙王不利？何方宵小，竟敢动本太子的人？你来了，开启星耀传承吧。星耀圣主祭天下，黑曜霸主镇八荒，你可有想清楚？不好，被发现了，快冲出去和小龙女会合。护卫们刚救下一只落魄的青丘狐，他念叨着你的名字。
魔族妖女竟敢暗算于我，下次定要把她打入诛魔塔。恭喜获得新技能。大胆狂徒，这次偷学龙族秘籍，下次不是要抢我龙族仙翼了？小子们，我杀！敖丙觊觎仙翼已久，但是只有有缘人才能获得龙族仙翼，拿我的手谕取出仙翼吧。想不到龙女姐姐那么大方，快看你的眼神好像很温柔哦。星耀传人，你总算来了，这对仙翼总算迎来了它真正的主人。恭喜开启仙翼功能，鲲鹏展翅，扶摇万里。你一个狗贼，本太子今日定叫你葬身东海。我顶一宗魂入魔，快闪开。一定要冷静，快快去找龙王大人，他一定有办法的。不好，心魔找上门来了。心魔虽然强大，但是将其击败可以领悟强烈技能，加油。我就是你心中永远的梦魇，击败我你才能更强，接受我的挑战吧。点击释放跳跃技能，可以躲避 BOSS 伤害。恭喜获得新技能。小女伤势严重，本王这就帮英雄开启神装，提升战力。你一定要取得扼杀内丹，救下小女。恭喜开启套装功能。老小子没少坏我好事，还想拿老子的内丹救人，简直妄想。深海霸主无恶不作，恭喜击败可以圆明龙族，获得 VIP 经验哦。出浓郁的生命灵力，生命精华一定就在里面。东西都齐了，雪狐在前方等你呢。这件法宝可助你斩妖除魔，我要先回青丘一趟。恭喜激活法宝，获得大量属性加成。小女能有你这样的朋友，三生有幸啊。既然你是英雄救的，小女子就是英雄的人了，英雄去哪里我也去哪里。欢迎龙女姐姐加入，敖丙已逃往蓬莱仙境，事不宜迟，我们快走吧。龙王拜托我将龙魂传授给你，赶快看看吧。迎娶小龙女成功，开启龙魂功能。
蓬莱仙境河神的宫殿，听说他还有个漂亮的女儿。地仙帮欺人太甚，他们把爹爹困在落水对岸，还欺压姐姐。完成强化装备任务可以大大提升战斗力。听说在满园下方孔明灯可以为心念之人祈福。敖丙与地仙帮狼狈为奸，夺取了我女儿的金魄。多谢少侠为小女祈福，童儿，看茶。姐姐丢了金魄，日渐憔悴，经常念叨，星耀传人会披着月光来救她，你们快去看看吧。如今局势波谲云诡。完成赏金任务可以助英雄突破瓶颈，提升实力。地仙帮近日歌舞升平，定是来了什么了不起的任务。上次让你跑掉了，这次你差点磕了战神上。这礼物美价廉，千万别错过。没想到地仙帮竟是魔族的爪牙，必须将此事告诉河神大人才行。本座能逃出天地的诛魔塔，可多亏了魔帝大人。挑战诛魔塔可以获得珍贵符文，大大提升战斗力。镶嵌符文可以提供大量属性加成，品级越高加成越显著。汉子来报，敖丙已经和地仙帮决裂，只有敖丙能带回来这些金银财宝。苦衷，官人一定会帮帮他。洛神金魄就被封印在天元阁，事不宜迟，快跟我来。按住摇杆，滑动手指，移动角色，千万不要进入红色的警戒范围，会被发现的。事不宜迟，快将洛神姐姐的金魄救出来吧。多谢英雄舍身相救，若是英雄不嫌弃，小女子愿意以身相许，报答相救之恩。不好，天元阁的人已经追来了，必须尽快击败他们。
英雄英姿飒爽，不知妾身可否常伴君侧，成为英雄的守护天神。你们俩别撒狗粮了，敖丙又不见了，我们去找找吧。敖丙，所有被判魔族的人都活不到明天。金刀虎卫，上！星耀之力，听我号令。生命祭祀会持续不断的给 BOSS 加血，请优先击杀。地仙帮准备撤离蓬莱仙境，快截住他们！今日鸿运当头，来试试手气。敖丙已经被幻影刺破灭口了，魔族真是心狠手辣。通关天神副本可以激活更多天神，唯有以身相许。贵人。有洛神鼎力相助，除魔之路定会更加顺利。少侠封印银灵子有功，特授予封魔使称号，还望少侠再接再厉。凌霄城出现魔族踪迹，城主特地派傲世飞龙前来接应你。你哪里都别想去，让我送你去见敖丙吧。萧城气势恢宏，天下英雄齐聚，英雄一定要阻止魔族破坏凌霄城。世界首领虽然实力强大，但是将其击败可以获得极品装备。挑战世界领主可以获得大量经验和强力装备。
道侠身手了得，令人敬佩。城内有只调皮的小恶魔，要是将其收服，可以大大提高修炼速度。哼，这些凡人怎么不照顾我，吃我一锤。是我的荣幸，恭喜获得小鬼怪，经验值额外增加50%。哼，你就是父亲请来的高手，我看你还不是凌霄守卫的对手。在这里的所有花费都会是。少侠身手了得，请加入仙盟和天下英雄共御魔族。恭喜开启仙盟功能，现在你可以创建或者加入一个仙盟，加入龙族仙盟无限中游，还能兑换很多装备。现在实力不够，仙盟有高人掌握天界方舟，可以迅速提升功力，不妨去打探一下。天界方舟是神级武器，星耀圣主便是乘着它征讨魔将。这里是生死擂台，不怕死不怕，就算我发起挑战。宝石是女娲补天之用，甚是神奇。是神天降欺人太甚，等我收拾了他们，李仙子就把宝石给你。完成首冲，轻松赢在起跑线上。事不宜迟，让我来助你提升实力吧。挑战天界方舟可以获得海量经验，升级必做哦。挑战天界方舟可以获得海量经验，升级必做哦。点击鼓舞，提升打怪效率，使用经验药水获得多倍经验收益，佩戴小鬼怪可以增加50%的经验，千万别忘记了哦。鸿运当头，来试试手气。
神将欧耶斯被百花精包围，神兵绝不能落入魔族之手。魔族欲夺神兵，我看少侠英气逼人，少侠宝库。不同等级的世界首领掉落的装备阶数不同，少侠如今等级大涨，快去挑战吧。传说，每一个顶龙城的狐仙，一生只守一个爱人。
都说书生痴情，哎，不用管他，喝壶酒先。找到我可不行，还要通过本事的试炼。神元晶石，那是种能把极品红装升级为神装的宝物。成功挑战心魔，可以获得新技能，大大增强对领主的伤害，打 BOSS 必备。小哥哥等级提升不少，定是在天界方舟修炼过了吧。成功挑战心魔，可以获得新技能，大大增强对领主的伤害，打 BOSS 必备。可以获得新技能，大大增强对领主的伤害，打 BOSS 必备。恭喜获得新技能。你知道吗？橙色装备可以通过合成进阶为极品红装，战力大幅提升。除魔之路任重道远，切勿单打独斗，少侠可以集结盟友，齐心协力。拉动摇杆，
摇出大奖，这是你应得的赏金。
Thank you.
点击刷新你最中意的女神。飙车会自动前往目的地，请继续进行主线任务。装备寻宝可以获得极品装备和神兵幻化，大大提升战斗力。都会全额返还。在这里的所有花费都会全额返还，放心挑选吧。记得洛水河畔的洛神吗？官人，还记得洛水河畔的洛神吗？成功掠夺女神，可以获得丰厚经验奖励。可以获得丰厚经验奖励。Thank you.
在这里的所有花费都会全。今日鸿运当头，来试试手气。记得洛水河畔的洛神吗？
得洛水河畔的洛神吗？恒的记忆，但取了中海初遇。记得洛水河畔的洛神吗？记得洛水河畔的洛神吗？线上
记得洛水河畔的洛神吗？竞技场竞争激烈，经验丰厚，天下英雄都在为荣誉而战。挑战竞技场可以获得大量经验奖励。为名忙，为利忙，忙里偷闲，喝杯茶去。官人，还记得洛水河畔的洛神吗？Thank you.
将束手无尽深渊千年，竟然被魔帝所用，真是惭愧。急事找你，请求前往支援凛冬城，你正好可以去打探下地牢武库。恭喜获得新技能。凛冬城是青丘狐族的圣地，美女如云，其中最漂亮的雪狐好像收了一个了不起的徒弟。族封锁凛冬城，经验女神被困城外，护送他们可以获得丰厚经验奖励。登记情缘可以找到心爱的另一半，从此长相厮守。
转职成功，现在你可以去追击魔族了。一杀之杀，thank you.